喜爱武术运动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戳脚是我国武术的优秀拳种，以腿脚功夫为主。戳脚的形成源远流长，经历了一个漫长的发展阶段。相传起于宋代，盛于明清。明代民族英雄戚继光在他编撰的《纪效新书》中提到，山东李半天之腿，即腿法轻固，进退得宜，腿可飞。书中记载了一位当时以腿功见长的著名武术家。在中华武术发展的长河中，这些以腿功见长的武术家们，确实为戳脚这一流派的形成和确立起到了推波助澜的作用。戳脚里的某些动作，从出现的年代来看，更早一些，成书于元末明初的《水浒传》，其中描写武松遂打蒋门神的一段，曾经提到武松使用了戳脚里的玉环步鸳鸯脚这一特定动作。戳脚正式的传播开来是在清朝道光时期，天理教农民起义领袖之一的冯克善，此人精通戳脚翻子。起义失败后，冯克善隐匿于河北省饶阳一带，以授权为生。在此期间，将戳脚、翻子两门拳术传给当地群众。冯克善在长期的授权过程中，从最初的八趟金刚锤、八趟金刚架等戳脚初级套路基础上，丰富并发展了被后人誉为北腿之节的戳脚。冯克善其人可堪称为戳脚的集大成者。从此，戳脚这一拳种在河北地区代代传习下来。我60年代初期拜河北戳脚传人石怀普为师，誓师30余载，较全面地继承了老师传下来的戳脚技艺。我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戳脚是冯克善早期教授的内容，共4套拳：8分拳、金刚拳、2趟腿、明堂拳。各个套路中无不显示出朴实无华、攻防明显、腿法见长的特点。戳脚是一种拳脚并重、腿法突出、内容丰富、积极性强的传统拳术。戳脚发展到今天，分为文、武2种趟子，以文9趟、武9趟为其基本套路。武趟子是戳脚的本源，文趟子是其发展变化。戳脚演练时讲究手法、腿法、身法密切配合，内外如一，形神兼备。戳脚以其丰富多变的腿法见长。戳脚的腿法可概括为8类：提、圈、掀、点、插、摆、踢等。各类腿法有不同的变化，互相结合，还可构成多种不同的攻防方法。戳脚属于硬拳，在搏击中不但重视技击技巧，而且强调力度和硬度。经常进行此拳的练习，可以增强全身肌肉的力量，增强关节的灵敏度。
戳脚的动作节奏鲜明，演练起来给人以美的享受。戳脚的练习对于一个人的意志和毅力的锻炼是个很好的帮助。戳脚积极性强，从中可学到丰富的积极本领。下面进行八分拳的教学。八分拳又名夜战八方拳，是戳脚拳主要套路之一。该套路架势较大，动作舒展，劲力充实。套路中出现的主要腿法有撞腿、扁踹、踮脚、外摆、后踢等10余种腿法。攻防特点为手领脚出，脚出手到，进攻时锐不可挡，防守起来密不可分，充分显示了戳脚拳独特的刚猛风格。下面进行第一段的分式讲解。下面我将第一段给大家做一演示。下面进行分式讲解。预备式。预备式的时候，两脚尖并拢，身体直立，沉肩收腹，目视前方，这就是预备式。下一动，扑面双勾手。下面看一下动作示范。下面进行动作讲解。首先，往前上左步，同时双手掌背相贴，由胸前上举至头上，此动不停，手掌外翻，手掌朝前。这时候，右脚向左脚并拢，同时双手
由上向前向后落下，至身后成勾手。下面再看一下动作示范。下一动，扭腰合掌。看一下动作示范。这个动作，首先上右步，身体右转，同时双手由侧举起来，与胸前掌背相贴，由上往下落下。此动不停，左脚向前方上一步，双手由胸前向两侧单手分开，然后身体向左转回，呈虚步打手。这个动作的要点是，上步扭腰合掌要同时，头往上顶，脚往下踩，腰上下撑开。单手的时候要脆，转腰合掌的时候，右手与左手相贴。下面看一下动作示范。下一动，虚步调掌，请看示范。下面进行动作讲解，从虚步打手开始，然后重心前移，重心移到左腿，同时两手左右分开，由侧上举至头上，掌背相贴。这时候抬右腿，随着右腿下落的时候，双手下落至胸前，阵脚左右分开，前边成立掌，后边成勾手，重心是后七前三。下面再看看示范。下一动，拖肘扁踹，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这个动作做的时候，首先说脚扁踹的时候，脚起的时候由左膝的后边向前蹬出，脚尖外展，尽量的蹬平，同时右手上托，左手置于右肘窝处，左手给予力量，右手托上力了。下一动，撞腿，请看示范。
进行动作讲解。首先，右手从左臂下穿出，同时左手拉回，此动不停。右腿屈膝前蹬，同时左手前伸成戳掌。这个动作的要领是，右腿一定要收起来，蹬出去，力在脚跟上。另外再说一下，左手大家可能没有看清，我转过来做一下。左手回收的时候，5个手指屈伸，握在一起，屈伸，这样分开握在一起。这是戳脚里边的一个独特的掌法，叫龙爪。下面再看我做一下示范。下一动，侧步调掌。进行动作讲解。撞腿之后，呈马步冲拳，左手拳横拉在胸的左侧，与右手拳成一条直线。撤步的时候，右手下滑一点，然后挑打左手侧冲拳，呈马步架打。这个动作前面是侧步挑打，后边是进步挑打，大家来看一下。进步挑打的时候，手回收，然后挑起来架打冲右拳。这是侧步挑打，进步挑打。下一动，丁步卸手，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右脚回收至左脚旁，与脚心的位置相对，成丁目。同时右手由下往回带，带的同时右臂小臂有一个旋转的动作，带回来。大家从反面看一下，右手往回带的时候，旋转往回带，右腕与左手掌相交。这儿我简单的说一下，右手为什么往回带的时候要旋转？出脚出手讲究滚出滚入，这是一个滚入，滚着带回来。下一动，弓步冲拳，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虚步卸手的时候，支撑腿，左腿发力，用力蹬，
使右腿迅速向前迈出，同时右拳向前冲出，呈右弓步冲拳。这个弓步冲拳是2个动作，实际上此动不停，重心前移，然后当左脚超过右脚水平面的时候，右脚蹬地，左脚向前迈出，同时冲左拳，右拳置于腰间。我再说一下，这个动作右弓步冲拳、左弓步冲拳都是上步，但是第一步跟第二步上词是不同的。第一步要大，第二步略微小一点，为了后面动作的衔接。大家再看一下，下一动马步撑掌，请看动作示范。下面进行动作讲解。前一动左弓步冲拳，左弓步冲拳的时候，左脚尖稍微的向右旋转一点，不要朝前。我刚才讲了，为了后面动作衔接，这时候身体以左肩、左胯、左膝、左脚为轴，像门板一样，为了旋转。这时候右手变掌，从左臂的上方前伸，然后右脚蹬地，以左面为轴，右肩胯向后转身，同时左手左右撑开，呈马步撑掌。这个动作要领：旋转要快。第二，旋转过来以后，2个手向左右撑开，手指尖下沉。再看一下，下一动旋风脚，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马步撑掌以后，然后2臂向右上方摆起，同时右脚用力向下蹬地，2手随着蹬地力量摆起来，在空中左手拍右脚掌。这个动作不太难，难的是后边的动作。右脚在不落地的时候，和左手掌击响以后，右脚先不要落地，收回来，收到左腿膝锅处，然后落地的时候，右脚落地的时候和左拳右拳侧冲的时候同时落地。这个动作难在这儿。为什么这儿右脚不让你落地？停一下，因为戳脚讲究腿出得去回得来，这样就是不管怎么变，这个腿收回来以后不落地还能出得去，是经过这个练习来训练你腿能出得去能回得来这个特点。下面再看一下示范。看没有？哎，不落地，收在这个位置上，然后冲。
下面进行第二段分式讲解，请看第二段演示。下面进行动作讲解。第一动，铜锤上下分飞。为了大家看得清，我把背对着大家的动作改成正对着大家的动作，看一下。注意，右手由右侧方回到腹前，双手上下交替摆动，几次？3次。注意，1次、2次、3次。眼睛随着手的摆动上下来看，这是铜锤上下分飞。腿是马步，始终是马步，不要站起来，站起来动作就不对了。看一下背面的动作。下一动，左封右闭。看一下动作演示。进行动作讲解。注意，铜锤上下分飞以后，然后抬右小腿，同时右手右搂膝，随时左手由下摆到上，这是第一个右搂。此动不停，左手左搂膝，左搂膝之后，脚尖外翻，同时右手摆至右头的右斜上方。注意，右搂左搂，这时候用右背带肩，然后向左脚的前上方劈下，左封右闭。再看一下，我变换方向做一下，搂膝搂膝劈，这是左封右闭。这个动作大家应该注意一点，搂膝的时候，比如右搂的时候，这个腰有点向右倾斜，左搂的时候腰有点向左倾斜。第3下劈的时候，一定要用腰带肩带肘带腕，整个的劈下来。注意看，这第3下时候整个的劈下来，好像对方有什么东西一下子把它压住，这个动作。下一动，盖马3锤，进行动作示范。
下面进行动作讲解。注意，立住以后，下一动，右脚往前上一步，此动不停，左脚往右脚方向跟步，推着右脚再往前。这个步子在戳脚当中叫击步。大家注意看，击步啊，也是一个前进步。注意，击步以后，右脚往前上的时候，要速度要快，同时冲右拳，此动不停，然后上左步成左弓步，这时候冲左拳，然后收左拳，回身转体过来以后冲右拳。这个动作的要点我说一下，大家可能感觉到了，走了几步，一步两步，实际上第一步跟第二步的步幅是不一样的。大家注意看，第一步不是很大啊，第二步比第一步起码要长出一个脚来，回身，这样你动作才能够衔接，走出一种节奏来。先把动作然后再做一下，大家主要看我的第一步跟第二步的变化。下一动，歇步卸手，看一下动作示范。进行动作讲解，由弓步重拳，右腿回撤成歇步，同时右手然后以肘关节为轴，屈肘回冲。说在什么位置，我转过来大家得看清了，刚才这边有点掩着。注意，成歇步，抽回来以后，右拳在左掌中，左手把它包住，在你的左肋的下方，放在这个位置上，目光正前方，看向正前方。先把动作再做一下。下一动，右摆连，请看示范。下面进行动作讲解。这个右摆连啊，实际就是一个右摆腿，动作没什么可难的，但是有一点呢，提醒大家，做的时候这个右摆腿，这个脚的位置离这个脸越近越好，当然这里边需要功夫了啊，要求是这样啊，能往近提，不要提远，这是右摆连。下一动，左摆连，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这个右摆连之后，右脚落地，落在哪儿是哪儿，不要移动。
同时左脚顺势抬起左摆连。这个左摆连摆完以后，脚往你的左后方落，为了下一动作的衔接。下面我把右摆连、左摆连连起来给大家做一下，请看示范。下一动，透腿甩掌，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左摆连之后，我刚才讲了，左腿往后放同时两手向左方左侧甩掌，顺势右腿屈膝，脚掌置于左膝的后方这是预摆动作。此动不停，右脚向右方落地，同时左腿顺着右腿的小腿的后方向右侧踢出，脚掌平行于地面，既不要出尖儿，也不要擦地。大家注意看，透腿，同时两臂由左侧向右侧摔掌。这个动作支撑腿，我现在踢的是左腿，支撑腿膝关节尽量的弯曲，不要站着踢腿。我以前讲过，是的，一定要下去。下面再看一下示范动作。腿踢完以后，左腿收回，同时右臂由前向下，然后向后、向上、向前，整个画一粒圆，劈下，这样劈下来，然后撤右腿的时候，左臂顺势直臂也劈下来，手掌置于你左腿大腿的内侧。劈手有个要求，既要圆又要脆，因为戳脚的劲儿讲绵软硬脆滑这里边包含几个劲儿，硬脆主要这两个劲儿。下面再看一下，跟车轮一样，啪就劈下来。下一动，钉腿甩掌，请看示范。接上一动，注意进行动作讲解。右腿脚擦地到前面以后，翘前脚掌钉出踢出以后膝关节绷直，同时右掌由后向前摔出，掌心朝上，目视右手，左手置于右臂大臂的下方。大家再看一下，钉腿甩手，
下一动，踮脚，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踮脚是戳脚当中一个比较重要的腿法，脚点出去，是以大脚趾点出去，点的时候七下扣，脚掌上翻，同时两手前后分开，让它对称立均匀了。眼睛顺着左肩后看，看自己的脚。这个动作点的时候腿要高于腰，有个要求，高于腰下面再看一下示范。下一动，后踢腿，请看示范。踮脚落地以后，进行动作讲解。点完左脚落地，然后重心略微的向左腿移一点，然后左手插向右大臂的上方，这时候右脚擦地向后摆起，同时右掌后撩，左手前摆翻掌，头顺着右肩往后看，看着自己的脚掌。踢的时候，我强调一下，踢的时候踢6分力，腿往回落的时候落4分力，不要10分力，咵全上去了，这重心就不稳了。踢6分，带4分，脚落地的时候用前脚掌用力戳地。注意，再看一下动作示范。下一动，丁步卸手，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后踢腿，腿落下之后，脚戳地同时，右臂直臂向后翻，然后翻过来以后，右手叼住以后旋转握成拳，往回带，同时右脚收回，置于左脚的侧方，目视前方，看一下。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第1段、第2段当中的部分积极动作。第一个动作，扑面双勾手的用法，请看示范。下面我给大家把动作讲解一下。俩人侧向而立，对方出拳打过来，我用同侧的手把他的臂挂开，同时另一只手打向他的面门。这是戳脚的第一个特点，它是进攻与防守同时而发，一手封一手打。大家看看这个技术特点，右手封
左手打。这个扑平伸钩手，我做动作的时候虽然是这样，实际上在用的时候都有些微小的变化啊。好，下面再演示一下。下面给大家介绍第二个动作，撞腿的用法，请看动作示范。出手。OK。下面进行动作讲解。对方出拳打我，我用我的前手封住他的手，注意封的时候，手心朝上，滚出。注意下移动的时候，然后手翻过来以后，往你的右侧的下方裸带，同时裸带同时，我起右腿踢他的肋或者胸，左手封他的眼，这个动作下面再看一下，注意看看这样站然后我封他以后，然后挂住起腿踹他的肋或者胸这个动作起腿的时候很关键一定要蜷起来再蹬出去。如果你要是腿蜷不起来，这个距离没有，腿你也用不上。好，再看一下。这是撞腿的第一个用法。下面再看一下，在这基础之上，比如说，出来，我这踹上去了，他反应比较快，他腿撤出来了，我腿就蹬不上了。这时候我的后续动作就要跟上。戳脚讲究左右连环，一步一腿，在这儿就充分的体现出来了。大家看我怎么变化的。注意，这个上了以后，注意看我第二腿，再来，看没有？我这腿踢完以后，没踢着他，我往前一落，同时然后用右腿垫一步，左腿顺势的补上一脚。注意左腿补的时候，还是那句话，提膝收起来，再蹬出去。这腿蹬的时候，就脚有些变化，不是脚跟朝前了脚像一个勺一样脚心挖着，是这么出去的点踏，实际上也叫窝心脚。注意看是这么出去的这一脚是照他的胸去的。好，下面再看一下动作演示。下一个动作，转身靠打，请看示范。进行动作讲解。俩人侧向而战对方出拳打我的时候，注意用我的前手往外磕他就是磕的这个反弹力我以我的左肩、左胯、左脚为轴，做左后转身。转身有个要领，注意，我的右胯和他的左胯最好能够贴上，我的右肩和他的左肩最好能够靠上。这时候我用我的身体整个的旋转力才能够
把它扛动，然后这时候为我的这个小臂打的时候腾出一个空位来，撞完以后用我的小臂切它的腹、胸都可以。再看一下，看没有？这个动作，注意它的要点，旋转的时候一定要快，因为俩人在那个互相对阵的时候情形是瞬息万变，没有一点的空隙，稍微犹豫，距离时间都不合适了。所以说旋转的时候，左半拉的身体，肩、胯、脚旋转起来一定要快。我就是不打它，我用我的右半拉的身体靠也得把它靠出去，再加上我用右臂抽它，一下就出去了。好，这个动作就介绍到这里。下一个动作，藏打，请看动作示范。注意，数。进行动作讲解，两人还是侧向而立，对方出拳打我，我前手用小臂和腕子把它挂住，然后旋转叼住他的腕子。这个动作同时的时候，我的右脚往他腿的后方上，我的右手看住他的肘，防备他进手打我，看住他的肘。这时候我随时身体降下来以后然后我用肩先扛他一下，把他的重心扛动以后，我这个手实际上这时候已经翻到下边来了，顺势照他的小腹打过去。这个动作不太好做但是用起来比较实用。大家再看一下，右手叼住上部看没有？带住我的头，我头跑他的肩外边来了，藏头，为什么叫藏打头藏起来了，我这个腿的左腿的这个膝关节把他前腿已经给他买住了，他骑也踢不了我，他的肘也打不了我，因为我右手扶着他肘呢。他用这手打我的头也打不着，我头藏在他肩后了。我这个手顺势下来了我顺手打向他的小腹或者裆部都可以。好，下面把动作再演示一下，大家看一下。这是藏打，这个动作是八分拳第一段、第二段当中的左封右臂这个动作的演变。大家注意看，动作当中有一个左封右臂这手搂，这手切下来，就这个动作大家看是不是这样？